8月28日，天津权健将远赴日本参加亚冠半决赛首回合比赛，对手是鹿岛鹿角队。由于维特塞尔离去，权健赛近期进行了人员上的补强，除了吴伟、千余秒之外，落选 U23 的张学维成了最后一根救命稻草。然而权健本就身处危急时刻，却没想到乌鹿天逢连夜雨，队内的另一个外援莫德斯特连续多日缺席队内训练，并且关于法国人与权健已经解约的消息充斥着国外媒体的各大版面。那么莫德斯特为何好端端的要离开权健呢？之前有报道称莫德斯特希望能够重返欧洲赛场，甚至希望加盟已经进入欧冠的俄罗斯火车头队，以好借此来重新证明自己。不得不说，事情要正按此发展，莫德斯特的确对权健来说太过绝情。就在很多球迷对莫德斯特口诛笔伐之时，剧情得到了反转，法国人想要离开权健的原因比想象中还要复杂。原来莫德斯特一直缺席的原因竟然是因为权健单方面拖欠工资所造成的。法国人甚至还手握拖欠工资的证明，而这份拖欠工资的数额几乎达到了1160万美元。到目前为止，权健方面都没有对此做出任何回应。如果的确存在对莫德斯特的欠款问题的话，那么这场闹剧还真就是权健一手造成的，怪不得任何人。另一方面，莫德斯特团队还表示，如果权健再继续拖欠下去的话，他们不排除将此事状告到国际足联，届时等待权健的只会是比千万欧元还要难解决的困境。不过如果这一切都只是莫德斯特一人之词，那么他就必须在接下来的时间里无条件为权健继续效力。倘若莫德斯特只是不想为权健效力的话，他完全可以要求权健在冬窗期把他交易到其他球队当中，离开这块是非之地。